小小芽苗逆转了父亲与他的命运。踏进农场，各种油绿绿的芽苗映入眼中，看起来好疗愈。从墙上的介绍一看，这里的芽苗竟然有20多种，大多供应到有机超市以及包括鼎泰丰等知名的餐厅。此外，农场还开发不少周边产品以及结合观光发展。然而看似经营十分成功的农场，其实却是厂长邱正光的父亲中年失业，苦无出路，才种起豆芽菜谋生。未料长期跌跌撞撞后，竟开启了事业的第二春。我爸爸呢是在民国89年做起，做这个芽菜农场。那早期呢，种这个芽菜农场的时候是没有人教的，那都是自己摸索出来的，那也是会遇到很多的困难跟瓶颈。我从小的时候我就很害怕种豆芽，因为从小啊，我回来下课回来啊，读书回来的时候，人家写作业，我要挑豆子，所以说我从小我就是会很害怕挑豆子，很害怕种豆芽菜，所以说我从小我就跟自己说，我长大我不想要回来接这农场工作，或者是说我不想要回来再种豆芽菜。我为什么会回来呢？是因为我在餐饮业啦，越做久了，做吃的做久了。发现啊，很多食品啊，很多都是加工的，真的是对人体很不好。可是我觉得健康是非常重要，于是我就回来了家里。当年非常讨厌种豆芽菜的邱正光，如今不仅全心投入研究，把芽苗种得更加健康甜脆，对芽苗的各种特性、栽种细节，甚至料理方式，都可以侃侃而谈。他说，农场的芽苗种得好吃，首先得归功于干净清澈的水源，因为农场就位在明德水库水源保护区内。此外，还要非常小心育苗和控制温度，长成期间要有适当的阳光，却又不能过度曝晒或淋雨。如今农场与观光结合，除了提供各式料理，也有芽菜手卷 DIY 教学。邱正光在小小的芽苗世界中终于找到了满足与成就感，更重要的是，他也凝聚了邱家人的感情，逆转了父子两代的人生。董新闻苗栗报道。